旧他乡及故乡。早上7点，85岁的全如街老人又在水稻田里忙开。每年9月，水稻收割的季节，是石堰坪村村民们最忙碌的时候。石堰坪村坐落在湖南省武陵山脉深处的张家界市，已有600多年历史。目前，村中居住着600多位村民，共有34个姓氏，其中人口最多的是全姓，占全村人口的2/3。600多年前，在明朝初年的大移民中，石堰坪人的先祖从江西一路西行，进入湖南，一部分人迁徙到武陵山区的大山中建屋垦荒，因为所处地方有大量石壁，所以取名石堰坪。最初的石堰坪对于这些远道的拓荒者并不是太欢迎，野兽出没，瘴气弥漫，最严重的是缺少可以提供食物的耕地。于是，在这场与大自然的抗争中，勤于劳作的一部分人终于生存了下来。扎根下来的人们深切地体会到土地所赋予他们的安定与富足，也在丰收和欠收间深深地领悟到，只有付出劳动才会有土地的回馈。于是，勤勤恳恳的劳作成为石堰坪人与土地打交道的方式，也成为石堰坪先祖们留给后世最丰厚的财富。全如街在这个农忙季节几乎没有闲下来，除了自己家里的水稻要割，他还帮着邻里乡亲收割。农忙季节互帮互助，是村里延续了几百年的传统。从早上7点开始，他已经弯着腰干了3个多小时。爷爷，85还干这么重的体力活呢？我这个呢，有时候帮下他的忙啊，感受后人的负担呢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哦，他是爷爷是为了减少你们的负担。对，看着我们忙不过来，所以说干得很辛苦，他们就干，我们叫他不干，他又干了。贫贱生富贵啊，难多出贫穷啊，有风烈发风光啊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不旱地呢，又走到那里治啊，不行。钱到出钱，多一份劳动，多一份收获。所以家庭的时候你不干，那因为需要多的劳动，家庭富才能国家富。全如街的家在半山腰上，今年粮食丰收，院子里和屋檐下都挂满了前几天收下的玉米。这2天天好，全如街老人也要赶紧把玉米脱粒晾晒起来。85岁高龄的全如街从没有想过停止劳动，在他的意识里，勤于劳动是他在这片土地上立足的根本。早在他的童年时代，父母就教给他勤俭生富贵，懒惰出贫穷的道理。他们说就是个有做才有
走起32桩一共啊，一天天要早点起来，你得是也。二嘞，你不管那是个么的，插田种地，有一些牲口，这么你才有饭吃。全如街是扎根在土地上的最典型的中国农民，他生下来就与土地打交道，几乎是学会走路时就学会了打猪草。就是完父亲就过身了，父后哎完四弟兄，完有四弟兄哎，就是自己完的亲事都是个自己劳动的嘞，狗点们的这些在家都是完个自己给生来放发头枪。父亲早逝，全如街13岁就靠种田养活自己，20几岁成家，又靠10几亩土地养活一家8口，还建起了自己的房子。这一切都得益于他对勤于劳作的深刻认识。如今已经85岁的全如街，虽然有成年的儿子在身边，生活早已不成问题，但他仍然闲不下来。每天早上，他都要为家里人做好早饭，然后下地种田、背柴，忙个不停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养了20多只羊，每天要放羊、掏粪。即使回到家里休息，他也要忙着打草鞋。不走，那就是对身体有害处。你天天睡啊，那就不行啊。那天天一天呢，按这个自己的能力啊走哈。我觉得你好像比年轻人干的还多，是吗？那是没法人啊，有没得人那个喊到我干，我不走就不走，要走就走啊。不停的忙碌，对于今天的全如街已经是一件能够带给他快乐的事情，而经历这一切，也让他对土地、对劳动怀着深厚的感情。像全如街一样，实验平村的村民无不实践着“勤俭生富贵，懒惰出贫穷”这句朴素的俚语，用中年劳动换取生存的资本。村里最累的活儿，现在仍然由龚钻宝主持。30岁进油坊工作，他一干就是40年。古人说的呢，油坊里累死大汉，我不干不行的。我不干，我这个骨干啊，我们已经干一辈子的劳动了。你一个师傅不干，他身体不舒服，这些骨节那边这个好像还酸痛的。把劳动当成一种终生习惯，其根源在于传统农业社会的形成，很大程度上源于人们对土地的依附。人们深知，通过勤恳的劳动，才能从土地获取维持生存的食物。胡彬彬，中国村落文化研究中心主任，长期致力于中国村落文化研究，被称为中国传统村落文化研究的拓荒者。过去的30多年，胡彬彬先后走过4000多个村落，在他的眼里，勤恳是对中国村落影响最深的传统文化之一。这个勤从《说文解字》上面来看，它是跟景字和力字的结合，就是，在短时间里边，就是，用很大的力气去干一件活。《诗经》里边的伐檀就讲，不稼不穑，弗取乎300产起，就是说你不劳动，你不收获，你怎么能够收那么多的粮食？所以这个勤，它就是由人类从渔猎文化走向农耕文明，然后聚族而居，因为要生存，因为要劳作，所以在中国的传统文化里边，勤一直是作为第一要义的，很多的词语都跟勤是有关系，比如说某某人不好，那就是事体不勤；说某某人治家治得很好，那就是勤俭治家。 600多年来，
石堰坪人早已解决了生存的问题，但今天他们依然遵照先祖们的嘱托，用勤恳的劳动换取安定的生活。勤俭生富贵，懒惰出贫穷，这句来自生活的智慧，被全氏的祖先们用文字的方式记录在全氏家族的族谱中。先祖们希望他们的后世子孙通过家训家规，了解勤恳对于族群的重要性。在全氏族谱中，对勤勤恳恳的劳作有着详细的阐述。在家规中，以劳作为要义的种农桑被列在前列。石堰坪地处山区，耕地稀少，需要依地势开田拓地。族谱中对于种农桑的解释，详细到山地和平地种植什么样的作物，说明石堰坪人深知，勤恳耕作是整个村落得以存在、家族得以延续的基础。因而，人们对于田地、对耕种抱有一种特别的态度。胡仓的传统，直到今天仍然在石堰坪得以传承，就是石堰坪人对于勤恳耕作的深刻理解。胡仓就是每年春季插秧插到最后一块秧田的时候，主人和参加插秧的人会在秧田中相互和泥的一种特别活动。这个传统活动深深地烙下了人们对勤恳耕作的认同。胡仓这天早上，参加插秧的村民们会被请到主人家中吃一顿丰盛的早饭，为插秧储备体力。而这顿早饭一定离不开一道主菜，这道主菜其实是湖南西部常见的腊肉，但在装盘的时候，会将最大的一片腊肉铺在整碗肉的最上面，这片肉被称为盖面子肉。全喜平家的水稻已经收割完成，趁着气温还不低，今年他想试着种一点晚稻。一大早，帮他插秧的几位邻居就聚集到他家里。饭吃到一半，大家开始为谁吃一直没有人动过的盖面子肉争执起来。好，我等就带。我这个肉吃了。是的，你还想玩？没得事问他啊，这个是不对了。在石堰坪村有一个传统，只有公认插秧最快的人才能吃这块盖面子肉。在插秧的时候，吃了盖面子肉的人必须插得最快。如果被其他人追上，并且把秧苗插到了他该插的地方，他就被关了猪笼。全喜平第一个下了田，插出不到10米，他就已经甩出第2名一大截了。分出胜负后，胡仓的重头戏才开始上演。人们跳下田坎，掏出秧田里的稀泥，互相追逐拍打，将稀泥拍打到对方的身上。作为主人家的全喜平被村民们糊上了最多的稀泥。我还是村里插秧最快的，我感到很自豪，我终于扬眉吐气了。相互拍打稀泥，比赛谁插秧最快。石堰坪人早就悟透了他们和土地的关系，要求的土地丰厚的馈赠，他们只能用勤勤恳恳的耕作态度对待土地。辛勤耕作是石堰坪人对生存的最基本的诉求，而他们对勤恳的更深刻的理解，便是勤奋读书。耕地与读书被视为是整个村落要做的最重要的2件事情。全氏族谱的章程中，专门在家规中列出免勤读，要求后世子孙
凡未到能够劳动的年龄，都应该立志于青云之上，倾心于黄卷之中。他们鼓励后人读书呢，两个意思，一个是提前勤，勤了过后你才明白道理，读了很多知识以后啊，明白道理。还有一个意思呢，他们也要鼓励自己的后人，要超过别人，在这个家族里面，或者要超过其他家族。石延平的先祖们认为，勤奋读书才能开化乡民，通过读书获取智慧之后，才能懂得为人的道理。强调勤读，也就是要让乡民们知道村子外面的世界，让他们懂得除了家之外还有国。通过读书，他才会尊重、意识到劳动的重要、劳动的必须、劳动的价值，所以他很容易回归到一个这个祖训的前边，那就是你对国家、你对祖先应该是充满尊敬。在中华大地所有的家族里边，都会把读书、获取智慧、获取知识，能够不仅仅为家族、为家庭做出贡献，为生活的终极目标，而刚好是要为报效更大的就是民族、国家，能成为国家栋梁之才，来作为终极目标的。石延平村历史上虽然没有出过对后世产生巨大影响的文人巨匠，但在强化勤读的祖训下，历代都有从山村走出去的学子。抗战期间，还有2位学子弃笔从戎，为报效祖国考上黄埔军校。全红松就是在这样的影响下，通过刻苦读书考上湖南大学，如今在国家中医药管理局做一名公务员，实现了先祖要求后人为国家做出贡献的夙愿。每到节假日，全红松仍然会回到村里，看望已经84岁的奶奶。现在村里的老宅中只有父亲和奶奶同住，这次正好赶上了象征团圆的中秋节，全红松专门为奶奶带来了老人家爱吃的传统月饼。这间不足6平方米的小屋，就是全红松学生时代的居室，一张床、一个火盆和一张桌，陪伴着全红松从小学到高中的时光。他就是在这里实践着先祖关于勤读书的嘱咐。像我们这个村庄呢，说实话，在湘西地区它是比较贫瘠、比较落后的地区。在我小时候，这个农村里面这儿都没有电灯，用的就是煤油灯。冬天风很大了，就非常非常冷，上面结的那个冰凌都会有1、2米长。在我们这个里头呢，因为这种墙它都是有时候会透风，也跟外面也没有多大的区别。然后虽然身上呢一盆炭火，你有时候写字的时候手都是僵硬的，你写不出，你只能先烤一会儿火以后，再拿着笔写一会儿字，读一会儿书。10年寒窗，也许是全红松学生时代的写照。就是在这间简陋的小屋中，全红松考上了湖南大学。事实上，全红松的刻苦读书源自家里对勤读的重视。在全红松的爷爷小的时候，全红松的曾祖母一家还居住在交通极为不便利的山上。孩子们下山读书，除了在山林里穿行的危险，路上花费的2个小时也让孩子们格外辛苦。为了能够让孩子们下山读书方便，全红松的曾祖母和曾祖父用了1年的时间，全靠人力从山上修了一条路直通山下，这让孩子们下山的时间缩短了1个小时。他老公公，他就盼他那些2个3个儿就读书了，他又休怒了。他不休，俺儿读书走不得了，走不得了，他又休啊休到哪俺上去了去了，又休一下了。一直修到有大路的地方。一休到哪下头。就是修在我们有水库的那个有马路的那个地方了。他有老师啊，他们楼上没得那老师啊，他楼上没得。2位老人遵循祖先的训导，用愚公的精神鼓励后人勤学勤读。在他们的言传身教下，到了全红松这一代，几乎都通过勤读在各个行业中成为翘楚，
耕读传家是石堰坪人几百年来总结的生活准则，而在全氏族谱中，重农桑里还包括了对懒惰的人的惩戒。游手好闲，勤勇聚博，一天到晚游手好闲，无所事事，都在一起喝喝茶呀、赌博啊，不治生业，不重视农业生产的，极为匪类。你就好像土匪一样的，就是不务正业，那就是不正当的职业啊！族长必痛惩之。我们族里是不允许有这样的人和事发生，所以家族里边一定会对他进行惩罚。全先生，如果村子里头谁特别的懒惰，家族里头会对他进行怎样的惩罚呢？我们以前就是开祠堂门的，就是把祠堂门打开，把这些懒惰的啊，把懒惰的叫进去，不孝顺的就把他祠堂啊，参守人啊修到个祠堂，就是由酋长啊主持的，就把这些来说的100%懒惰的加上呢不孝顺的，就到祠堂里面来进行惩罚看你犯到哪一条，就这个意思。这种惩罚包括哪些方面？包括打、鞭打，一边是杖刑、鞭打、杖刑啊。今天虽然鞭打杖责已经不再是对懒惰者惩罚的方式，但一种比鞭打杖责更严厉的惩罚，却在几百年里约束着村民。因为身处远离城镇的大山之中，石堰坪形成了一种完全自给自足的社会模式。粮食产自土地，古老的油坊直到今天还在出油。铁匠铺按照生产的需要，锻造出各式的劳动工具。篾匠包揽了村庄的一部分生产生活用品。勤俭生富贵，懒惰出贫穷的古训，让村民们都想拥有一份手艺，以寻找到在村庄中的位置和族群的认同。在村庄中寻找到自己的位置，进入村落的运转系统，对村落的成员至关重要。全域民在这个运转系统中承担着厨师的职能，村里的红白喜事都要找他去主厨。做厨师付出的辛劳也比一般人多。石堰坪村传统的菜肴中，很多制作起来耗工耗时。就拿一道用黄鳝制作的火连圈来说，到田里的水一放，就得到河里去抓。河里的黄鳝都会在树根盘绕的地方修建洞穴，洞穴的出口也都在树根的下方。要想在河里抓到黄鳝，全域民需要潜到水底，找到出口才能抓到，往往一天的时间只能抓到1-2斤。这样的辛苦很难有人体会，但成为厨师在村里立足，全域民也经历了一番周折。在全域民10几岁时，与同龄人相比，他身材矮小，在比拼体力的乡村耕作生活中，总是比别人更差一点，因此也被村里人冠上懒惰的名声，被人看不起。然而，读书也不是全域民的长项。中学毕业，全域民没有考上大学，耕地、读书都不如人。全域民发现村子里没有适合自己的位置，于是只能出门打工，一走就是10几年。在外打工，生活的艰辛让全域民格外思念自己的家乡。随着自己的孩子日渐长大，他决定回到石堰坪村。然而，依靠什么在村庄里立足呢？全域民开始学习烹饪，立志做一名厨师。这个做饭也是和别人学的嘛，有师傅的嘛。你现在以前跟他们的话，你要首先你要勤快嘛，首先要勤快，你才能学到东西啊。你也要勤快，也才能够掌握那些东西，要多练嘛。人家是早睡早起嘛，我就是比人家早起来一点，晚睡一点，那我就可以，我自己做不了，我就会把它慢慢做好嘛。为了熟练掌握好石堰坪传统菜肴的技术，全域民拜了同村长辈为师，每天早起晚睡，琢磨烹饪中的细节、火候的掌握，研究风缸菜在不同时间里的不同口味。为了炒好酸猪肉，全域民甚至让家里人跟着他吃了半个月的酸猪肉。离乡的10几年，全域民明白了故土的重要。
不辞辛劳的工作和学习，让他熟练地掌握了石堰坪村传统菜肴的制作技艺。像我的话，在这个村子里面，还是比较受那个村民比较欢迎吧，可以这么说吧，自己在村里面位置还是危险竖起来了。祖辈的训导改变了全玉民的命运，现在全玉民承包了村里的食堂，寻找到了自己在村里的位置，也得到了村民的认可。好吃点啊！等你山上感谢师傅的教导，今后努力好好去干啊！这个东西今后吃走的地道。是。这个现在这样一吃的话，真的就回想那个小时候的味道了。对，那小时候想吃都吃不到的那是。看人家吃这个肉，我们好羡慕啊那时候。而全玉民没有想到的是，他的勤奋无意识地传承了村里的文化。传统菜肴火连圈需要辛苦地寻找黄鳝，风干菜制作的过程更是耗工耗时。但正是全玉民勤勤恳恳地做事，才让这些传统菜肴得以传承。今天，石堰坪的村民们因为勤劳而受益，山村良好的自然环境和常年的劳动，让他们身体格外健康。村里600口人中，80岁以上的老人就有25位，其中的大部分都还能下田劳动。勤俭生富贵，懒惰出贫穷。这个富贵不但指物质的富裕，更是精神之尊贵，生命之珍贵。长寿、好学、勤俭、坚毅、安详，正是中国人讲的大富贵标志。而这些过去是，现在还是石堰坪村最茂盛的庄稼。枫桥月，灞桥流，一声珍重令你家走。跨四海，闯五洲，长路漫漫难回首。相思豆，恋丝藕，梦里常在花中游。黄土地，绿田畴，花中美景多，生肖。